家有大葱胜过金，这条能救命的视频一定要认真看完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土方子是有钱都买不到的，而且简单又方便，自己在家就能做。就是用带皮的葱根加白萝卜、生姜一起煮水10分钟，全家老小都能喝，连喝1个星期，能明显感觉身体里的寒气排出去了，还可以缓解因寒气导致的鼻塞、轻微怕冷。这个简单又实用的方法可能动了某些人的利益，说不定哪天就下架了，一定要赶紧记下来。